第六题，永恩用两单摆做实验 ，A 单摆的摆长为16公分 ，B 单摆的摆长为64公分。实验所得结果如右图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可以看得到，这边我们可以看得到，如果我们的摆动次数如果越长越多的时候，它所需要的时间就会越长，所以摆动次数跟摆动时间应该是成正比。所以呢，我们的选项 B 说，由此图可知，单摆摆动次数跟摆动时间成反比，这个应该是错的。同时呢，我们看到呢 ，A 呢是16公分 ，B 呢是64公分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，越上面的应该是摆长会是越短。越下面的应该是摆长越长，所以 A 说摆长如果10公分比16会更短，所以它应该放在 X 区，它说放在 Z 区是错的。 C 选项说如果摆长是81公分，那么81公比64更长，所以应该放在 Z 区，它说放在 S 区也是错的。那么如果呢是放在 Y 区当中，就表示了它的长度应该是介在16跟64中间，所以呢我们的D六题问我们说，下列叙述呢何者正确？我们答案呢要选的是 C。若单摆的关系在 ZY 区内，其摆长大于16公分，小于64公分。